各位观众朋友，大家好，欢迎收看公视第二台 M 新闻，我是苏眉。咱做伙来关心今仔日的新闻重点。立法院三读通过，嫌犯对警察造成性命威胁，少受枪警方的枪顶4种情形，警方会当直接开枪。今日台股200多点，收伫咧13424点。金管会下晡宣布实施2大措施，稳定台股信心。乌克兰4个地区公投通过，罗西亚总统普京今日就会正式宣布，把这4个所在收入领土。新闻一开始，带大家来看一个新的修正草案。因为前一阵台南的警察不幸防台视的事件，大家拢在关心讲，警方是要安怎保护家己的安全。所以立法院就三读通过，警方若是拄到嫌犯摕武器会造成性命威胁，嫌犯少上枪警方的枪顶4种情形，警察就有要先对空中开枪警告，会当直接割断。没有异议，好，我们就做成决定，均照案通过。台南杀警案引起大家关心，原警用枪司机立法院调查党团受犯，因还使用条例修正草案第30，三读通过，放令用枪司机，若拄到4种情形，嫌犯用致命性武器危险物品或者是交通工具等攻击，协调警察有事实认定嫌犯有致命性武器想要攻击警察，想要抢夺警察人员配枪甲其他危害警察或者是他人身体，唔免先对空放枪直接开枪射击。常设性的调查小组机制，不但要纳入警械专家，还要有基层员警来代表参加，真正能够反映出第一线真正用枪的经验。当下认为有必要时，就尽管用枪的信任跟信心的讯息。同时，本次修正也配合把对无辜受害的民众的补偿金额上限去除，回归国家赔偿法。警察放心用枪，人民更被完全保障。草案靠2年，国民党指控民进党无重视警察权益，警力严重不高。民进党批评指导法案后比较一再发生，时代力量指出，有家己杀警到台南杀警案，显示近身招演牵拉术的重要性，不过相关训练次数无符合标准，环境装备不够，电击枪不够，防弹衫也阿伯买。到底买了几件防弹衣？答案是0，一件都没有。有装备可以保护这些殉职的同仁，可以预防的时候，我们却不给他装备，这样可以说是制度性造成这样的悲剧。家属当然是希望说使用枪械条例啊，就是放宽是最好，预防这才是最重要的啊。比如说他不是使用警械的状况下，他有更好的条件，比如说电击枪。环境家属支持放令用枪司机是保护环境最后手段。修法是明定，内政部会成立调查小组调查清楚环境使用枪是不是适合，另外也提供勘涉诉讼辅助加自伤的辅导。记者综合报道。民进党的立委高嘉瑜和前男朋友林炳书拍，台北地方法院今日是宣判讲，认为林炳书犯伤害等13个罪嫌，判2年10个月徒刑。针对这个结果，林炳书的委任律师是表示讲，无排除会阁上诉。受害者高嘉瑜认为，阁是判伤过轻，无法度接受，一定会请检方上诉。民进党立委高嘉瑜去年互人压出，和前查甫朋友林炳初真济摆事故。林炳初被了后，检方侦结专案，以伤害、妨害秘密等8大罪嫌起诉。林炳初在8个月了后7月80万交保。新法庭院经过8个多月审理，33判原本的8大罪嫌增加到13个罪嫌，判处林炳初2年10个月1个月徒刑，伤害罪部分判刑8个月，不得1颗罚金。因为目前没有看到具体的判决的结果，应该说判决的这个论理的过程跟内容，所以我们比较不好说多做一些评论，也还是要再进一步看到法官的这个论述，比较好去做评论以及决定是否要上诉。因为林炳初确诊委托律师到场，对伤害罪部分被当判8个月。律师强调，迄时阵答辩是主张林炳初长期有去看医生，对法官无要采信的理由，佫需要进一步了解。也强调专案无排除提起上诉。试图卸责，还用精神疾病等等的理由来脱罪。那其中最严重的私刑拘禁，竟然无罪，这对我而言是一个非常大的伤害。
那我们也会请检察官一定要上诉。对一审的判刑结果，国家就强调，判决陈国钦完全无互陈炳初得到应该有的处罚，伊无法度接受，一定请检察官上诉。因为规个事件当中受伤害不只是伊一个人，也有10几位女性，也强调会透过司法来保护女性。记者综合报道。今日台股早盘大落260点，跌破13300点。虽然讲尾盘有落有淡薄仔转来，尾盘也是有落109点，收伫咧13424点。台股这个月已经计强落1670点啊。为着稳定投资人的信心，金管会下晡时宣布讲，对明仔载开始实施2大措施，提悬放空的成本。美国29是受到空头重击，通过的股价是大落要5%。英国政府起利息，但是佫推缩减税。英国的财政红利是一直甲公债息利率杀起嚟。It's a real concern about the resolve European central banks to fight inflation, and particularly the UK, and how that might spread to others. 美国大落嘛拖累台股，30个早盘电子宽达股是拢落，佫捌大落260点，是破13300点。虽然讲尾盘有小可又转来，但是落尾嘛是落109点，收跌13424点。这个礼拜是大跌了693点，目前来看的话，也没有看到止跌的讯号。看台股是小连续落到底，金管会政治局下晡是开临时记者会，宣布讲10月初一开始，调降每日波中照降，每组委托的数量含调整应降保证金的成数。为了压制抗风，美国的升息、俄乌战争、通货膨胀、黄度这种未来放空力量的影响到市场的信心。美国起利息，资金池直撤走，唔那是台股大落，嘛冲击到台湾实体经济和经营面，和后半年加悲观。下半年这个变数非常多，审慎来应应，我们要把产业的基本面顾好。另外，美国联准会到年底之前，还有2摆起利息，外界预测还会起5码，但是学者认为台湾无啥会对得起。我觉得观察的重点是在12月，重点就是对明年的利率决策的展望，比较趋向这观望，甚至这个停止升息，央行的12月的这个升息的决策可能会采取比较观望的这样的态度。学者表示，今年国内已经起利息3摆，拢总2码0.5%，只要 CPI 是维持伫3%以下。另外，后半年出口衰退无佫拖，都无需要对美国来起利息。记者综合报道。来看疫情的消息，今日国内是增加43280个本土病例，比顶礼拜5加8.8%，代表疫情也佫伫咧上悬的阶段，也未降落来。死亡个案嘛增加50例。另外，10月13要开始实施的新入境检疫规定，团体旅客唔免隔离，出外要有2天的阴性证明。不过指挥中心是无要求到院外检查，而且都呼吁游客要家己守规定。10月13开始入境检疫连假期措施，同时取消禁团令，只是团期入境了的防疫规范要如何遵守？交通部观光局正式公布相关指引，旅行团人员入境第一天要快筛，出国要有2天内快筛证明，出国专程要挂喙安维持社交距离，也免甲个人共度食饭、共大名单，专程免换，专车也要骨力清洁。就像我们回国的国人一样，都是自主的检查。没有要求导游或者是领队要来检查这个结果，入境就是会检查第一次，那要外出的时候你要有2天以内的快筛阴性结果。在入境检疫措施连假期要上路的同时，大家也关心国内确诊者7+7检疫规定，政策或者是后期自主健康管理，是不是有希望调整？指挥中心表示，后7天原本是免自参与会者活动，不过这礼拜专家会议讨论有必要调整，相信下礼拜会公布。我们目前是在研拟，就是说会将这个后7天的自主健康管理用这个一次的家用快筛阴性可以做提前的这一个解除的方式来做调整。国内30增加本土确诊43280例，比顶礼拜5同天提悬8.8%，也增加50例死亡个案。指挥中心表示，疫情依然在高峰期，也未降落来。另外通报149例中重症个案，其中1例囡仔重症是2岁囡仔仔的 Miss， 目前国内囡仔重症有234例。记者综合报道。
10月13开始，就会当带团出国旅游啊。因伊都有侪等要去佚佗的民众走去踅秋季旅店。业者就表示，日本甲韩国的行程上届侪人订，不过因为通货膨胀，佮有飞机的机帮照即寡问题，团费会比疫情之前贵1、2成。北海道22000游场总算等到疫情解封，有做900外港的旅行社为要抢疫情了后海外出游商机，推出不少早鸟优惠价。韩国所有的费用的话，在5万块钱以内都可以考虑的。过去我去澳洲的时候，他花了8万多块钱，那是没有购物团。现在的话，我差不多在8万块钱差不多。不过旅游业者也承认受疫情影响，目前航班无展开，加上通货膨胀，团费比2019年疫情爆发之前贵1到2成。可能会有1到2成的涨幅，贵8000到1万不等。其实，在第一波还是有杀一个像北海道。5天只要21900。日本、韩国跟纽西兰、澳洲大概涨了将近1成到2成左右。过去台湾人出国，日本是上受欢迎，第二是中国、香港、韩国、越南等。不过，这摆禁团零解除并不包含中国港澳地区。观光业者表示，业绩影响差不多是3成。暂时半年内，我觉得这3个地方的区域的旅游目前都还是不会开放。这些订单的话，大概占3成。禁团令要解除，不过旅游业者承认也未受到出国防疫指引。日本、韩国拢规定，团客入境要保当地防疫险，尤其是日本团费，都包含1000块当地防疫险的费用。不也有1000万一票，应支付当地隔离治疗的费用。记者综合报道。南中华今日早起11点熊大停电，包含溪湖、北斗、二林峰、湾骨路的乡镇拢无电塔好用。因为拄好是挖豆的时间，未少店家生意拢受到影响。台电就表示是中华的超高压变电所跳电，才会去影响到下游的变电所，计共是有13万户受到影响，目前拢已经恢复送电。邮局营业时间煞乌麻麻，民众无法度只好先离开。补习班的监视器为早起11点17分过后就暂停，因为停电特别中到食饭的时间，真侪店头生意拢受影响。完全没有办法做服务啊，因为咖啡机也没办法做萃取的动作，那客人买的饮料也没有办法帮他做封膜啊，比如说有一些照明的部分完全都没有。民众伫地塘乡翕电火条不明原因不出火，怀疑电力系统故障。30中到11点左右，南中华亲戚乡镇乡发生大停电，台电估算有13万户受影响。停电后是宝岛二林、宝岩、溪湖甲溪州上济。台电初步调查原因是中林超高压变电所回流排的开关跳起，引起系统启动保护动作。供应我们南彰化的电力的上游变电所故障，造成保护机制启动，也就是大家所知道的保护电力的动作，开关跳脱，第一时间就启动转供的机制，在7分钟就完成第一波的转供。台电表示，估算有5个下卡的变电所受影响，启动应变机制了后，赶紧转供甲抢修。伫停电了后7分钟，就陆续恢复供电。伫11点58分，已经全部电转来，也加强设备的巡检维护。不过，只是原本互不少人感觉是有够热，店头生意受影响，也是引起不少民怨。记者综合报道。台中捷运是一直在了钱，35亿的资本，明年恐惊只剩5亿8千万。捷运公司就准备要增加资本金，不过嘛是引起争议。有民众就认为讲，台中的公车已经真方便，而且公车的车钱够优惠，根本就袂想要坐捷运。台中捷运绿线自去年4月正式营运，到今年下半年已经等好，运量开始豆豆增加，不过依然在了钱。中捷公司预估35亿的资本额，到明年底就敢若剩5亿8千万，2024年资金就会无够，所以决定明年初提出增资的计划。那为了让113年的营运资金能够及时到位，我们预计会在112年年初就提出增资计划，交由台中市政府及议会审议。台中捷运公司认为，捷运的路网要未做交通进程，难免会了钱。不过，民众认为台中的公车真方便，捷运不是通勤的头一个选择。公车太多，公车也很方便，
公车很方便，所以最主要都搭公车。哎，对，我捷运到不了的地方啊，所以就必须转公车啦。只能搭公车就对。对对对。交通学者表示，台中市府推动坐公车10公里以内免钱，超过10公里车票计价10块的政策，在中捷通车了后，就应该调整，才袂互相影响运量。另外，伊嘛强调讲，车厢的广告收费，还有停车场的收益拢真少，应该爱推动捷运站的联合开发案，才会当改善财务。透过联合开发的方式，市政府站的两边，它有一个联合开发的那个大楼。那现在车站的本体已经开发了，那个会产生很大的那个财务效益，也就是说对应他们的财务啊，其他的可能都是非常有限。因为台中捷运线综合规划送去中央审议，还未开始实质的审查，才会互压力捡起来修正。若中捷算好争取的规模了后，佮来送去市府议会审议，敢会顺利通过，外界拢真关心。记者综合报道。内政部宣布918大地震的受灾户，上侪有50万修理厝的专案补助。主席甲台积电嘛表示，会比照花莲县的方式来协助台东县的灾民，互因重建家园。另外，铁基路对今日开始已经会当走到玉里啊，所以花莲到台东的临时公车袂去发车帮。不过，玉里到富里的铁基路也未修理好势，也是爱坐公车往回。内政部伫花东大地震了后，陆续到东部勘灾，有的厝经过鉴定，只要修理就好，有的是无适较大，爱重启。内政部承诺花东两县受灾户每户上悬应补助50万，在修理期间也是提供受灾户最厝的补贴，一直到厝复原为止。赶快去租一个也像个家，可以长期居住的环境。未来我们就长期持续的租金补贴下去，等到房子修好或重新盖好，它再回来。台东县政府统计到目前为止有331户受损，其中37户无适合过大，因为政府的补助有限，可能无法度满足受灾户的实际需求。县府30宣布比照花莲县，争取资助基金会甲台积电协助。若受灾户有意愿，由民间团体出钱出力，县府检讨相关行政定数，就应赶紧互受灾户的厝修好起好。内政部愿意修改相关办法的话，当然多一个选择。邀请实际来协助的话，我们比照花莲的这个标准，实际上是2个选择。当然我们不能重复了。花东大地震过后，铁路也受灾严重。暗过30开始，花东铁路花莲以南营通到玉里，台东以北营通到富里，代替正式取消往返花莲台东的公车。暗过富里到玉里之间也受公车转接，代替表示会尽可能赶到位，予旅客会负责火车的时间。说我们在规划大概50分钟的时间，就包含这个车程的时间，还有玉里、富里端旅客上下车转乘的时间。这场大地震造成花东两县铁路断去700万户面体受损，复原时间可能要半年。不过，在交通方面，未来也有不少连续假期，台东民众上关心要就帮承受更较经济、更较紧的交通方案。记者综合报道。国际消息：罗西亚总统普廷小等下伫咱台湾的时间下午8点，就要举行新领土纳入罗西亚的签署仪式，正式宣布，甲乌克兰的4个地区收入罗西亚领土。美国总统拜登就强调讲，美国是绝对袂承认。联合国的秘书长古提瑞斯嘛警告罗西亚安尼做，会互情势愈来愈危险。不过，罗西亚的总统普廷是反倒转来指控西方国家咧使人制造对立。俄罗斯伫占领的4州发起脱欧入俄的公投，37天会甲急吞入去俄罗斯的领土。美国总统拜登谴责这个公投是透底咧甲人骗的，并也是讲俄国来急吞乌克兰的领土，美国会准备实施新的制裁。The United States will never recognize Russia's claims on Ukraine's sovereign territory. This so-called referendum was a sham, an absolute sham. The results were manufactured in Moscow. 乌克兰的总统泽伦斯基伊呼吁讲，俄罗斯都要自首，强调讲安尼才会当来避免战争造成上界严重的损伤。联合国的秘书长古提瑞斯嘛来谴责这个武力并吞其他领国的行为，这是违反联合国的宪章，也有国际法。It stands against everything the international community is meant to stand for. It flouts the purposes and principles of the United Nations. It is a dangerous escalation. It has no place in the modern world. It must not be accepted.
不二个，伫个俄罗斯的红场已经开始来搭舞台，要互俄罗斯的总统普丁伫个31天来发表甲吞演说做准备。普丁伫个29天直接来反抗西方的国家，伫个各地咧声高人堂来制造西牛仔对决。Знаем мы и то, что на Западе прорабатываются сценарии разжигания новых конфликтов на пространстве СНГ. Но нам и так их достаточно. Достаточно посмотреть на то, что происходит сейчас между Россией и Украиной, происходит на рубежах некоторых других стран СНГ. 因为普丁伫进前发布局部动员令，引起国内的出境潮。俄国人大规模开棚涌入去芬兰，不二个芬兰的政府宣布讲，从30个反正开始，摕观光签证的俄国人袂当来入境，也是讲过境到其他欧盟的国家。芬兰嘛煞波兰、爱沙尼亚、拉脱维亚，还有立陶宛了后，上尾一个甲这个俄国边境关起来的欧盟成员国。公司新闻郑依仁编译。这届乌克兰4个地区公投了后收入罗西亚，甲2014年克里米亚公投同款。克里米亚是有6成以上是罗西亚的，对因来讲是回归故乡。不过对乌克兰来讲，是用公投的名义侵占领土。伫俄亥北边的克里米亚半岛，对沙皇时代到前苏联成立，主权拢伫俄罗斯遐。但是伫1954年，伫前苏联头人赫鲁雪夫强力主导之下，克里米亚是交予乌克兰。到1991年，前苏联解体，克里米亚家己独立建国，却伫1995年予乌克兰解散。克里米亚伫法律上乌克兰统治，但是1950年以来，俄罗斯裔的人口维持伫6成到7成，乌克兰裔的干那2成外。对2001年乌克兰的人口普查，当看到俄裔的比例是超过6成。到2014年公投迄年，根据俄方的调查，俄裔的比例是占67%以上。Последнее время в Украине каждые 4 года все менялось. Приходит новая власть и новые правила. А с Россией хочется верить, что будет все стабильно. Самое главное, нам нужна стабильность. 根据2014年3月16日公投结果，投票率有83%，其中赞成加入俄罗斯联邦的就有97%才侪。隔天马上就得到俄罗斯接受加入联邦。乌克兰政府嘛呛讲，所有投票支持脱离乌克兰的克里米亚民众拢爱负责。Відповідальність за сепаратизм і спроби повалення конституційного ладу настане. 迄当阵的乌克兰政府互认为讲较亲欧美，而且和俄罗斯的关系无好，所以德国在欧盟主要国家强调讲，对敌视乌克兰体制的任何投票，欧盟拢无承认。一直到即马，欧美所有的出版品拢是甲克里米亚列做乌克兰的领土。公司新闻7家人编译。4级的飓风伊恩本来昨已经减弱做热带风暴，即马是阁变强成做1级的飓风，要扫往南卡罗来纳州。已经受到飓风扫荡的佛州，至少是有19个人死亡。东西区迈尔斯堡200多万户停电，甚至是有游艇互加州入地，人家厝拢密密茂茂。当地是拼死咧搜救，拜登政府嘛答应讲会全力到3天。4级大风带伊恩扫过了后，佛州西南部毁灭性的灾情是互人心惊惊。4500年100亿的大水，将迈尔斯堡真济社区浸伫水内，道路引起200多万户停电，游艇吹起岸顶当到晒坏，厝倒去甚至成做平地。居民了水转去开始整理，无法度接受一世人生活拢去了了。17 and 19, the 2 boys that live here, but it's too awful right now. I'm trying to be brave. In shock, she's in shock. We work. It's not the money loss; it's the hard work that we put in to build the marina. 迈尔斯堡环过圣卡洛斯湾，连接萨尼贝尔甲开普提普2个山丘岛的萨尼贝尔爆花甲附近的上岛大桥，拢互伊恩破坏。州长德桑提斯表示，这2条重要连通道已经无法度行，爱重启。萨尼贝尔即卖也无适合不大。高层洪灾修复爱几年时间，总统拜登真紧批准州长上新提出的重大灾难申报，承诺联邦会全力援助。That means the federal government will cover 100% of the cost to clear debris and for all the costs that the state has to engage in and expend to save lives.
伊恩陈过获救了后，检验组接待风暴，暗过接海国情形组以及大风台。第30暗时，大楼时阵会伫南卡罗来纳州第2摆定量，当局已经向南卡甲乔治亚州研发发出警报，公司新闻是非常便宜。海军头一只就办动的运输舰玉山舰，早起伫咧高雄举办交船典礼，总统蔡英文嘛亲身出席，展现对各舰各座的重视。玉山舰是一只平常时也会当救灾，战争的时阵嘛会当作战的运输舰，除了会当载战车甲直升机，阁有配32粒的防空飞弹，有强大的战力。高级仪式代表海军甲各舰各座的新里程碑。总统蔡英文30亲自主持海军第1代万吨级两栖巡逻运输舰玉山舰高舰典礼。面对中国军事威胁，国军爱强化自身防卫能力。玉山舰会当做救灾，战时会当做运输舰。当灾害发生，也可以担当救灾和紧急医疗的工作。而在战时，更能编成特遣部队进行两栖增援。它同时具有逆中型的外观、电磁脉冲防护、智慧型的调水系统，这些特殊的一个功能。玉山舰去年4月高舰进程到今年6月7日期间，发生过全舱进水的意外。赵总统这边亲自登舰，用行动来挺全舰的品质无问题。玉山舰普通时这片南海外岛的运补甲人员运输、天然灾害救援，会当做野战便宜甲进行国际人道救援。海检离飞弹射程30到50公里，对敌方目标有人判别伊的威胁程度，优先选定炸动的顺序。玉山舰伫咧战时除了载运官兵以外，会当运送 AAV 两栖突击车、登陆艇、悍马车、直升机，这片两栖作战。我听说我们海军官兵自愿请调到玉山军舰，就是希望能够接受接舰的任务的挑战，来提升专业能力。玉山舰有高机动、远航艇，会当长时间伫咧海华作战。高舰票按算万年成军，增加保卫大海的战力。记者综合报道。来看选举的消息，头先来到台北市，今日国民党蒋万安提出教育政策，要甲5岁囡仔列入义务教育。不过对手民进党陈时中是认为讲，这毋是台北市府道做会到的代志，要甲中央参详才有可能。找来前新北市教育局副局长加教育团体徛台，30国民党台北市长参选人蒋万安发表教育政策，为幼儿教育、国民教育、到中等教育等等，拢有提出看法。不过台北市母语流失状况严重，政策干部当中所欠母语教育政策，因讲母语教育政策要对中央行。就是依照教育部所颁的课纲来继续施行。如果学校有需要的话，以后局里面也会补助相关的一个经费。如果师资有问题的话，我们也会广训相关的师资。蒋万安提出5岁幼儿列入义务教育的证件，无党籍的黄珊珊也有塞相关政策。民进党陈时中方面目前是无提出，陈时中早时出席工会活动，讲到5岁列入义务教育，伊表示这不是地方政府就会使做的代志。应该不是台北市政府就能够做的事情，可以提出这样的政见，表示他对这样义务教育向下延伸的一个肯定哈，但是能够确实应该跟中央有一些沟通哈，才有可能性。我们当然愿意跟中央来沟通。无党籍黄珊珊出席民众党议员参选人的活动，伊伫29接受媒体专访指出，进前蒋万安讲，当选就任一党以来就互大巨蛋完工，但是大巨蛋的问题是卡伫内政部，身为立委的蒋万安即马就会使要求内政部加速审查。现在的案子是在内政部不是吗？那他好像还没有辞掉立委不是吗？那这个事情不是他现在就可以去向内政部提出质询，说你们为什么要审这么久？他也可以调阅资料啊，他可以知道所有的过程啊。那为什么要等到他要当选了才能做呢？黄珊珊认为，身为立委的蒋万安甲属于执政党的陈时中要解决大巨蛋的问题，现主时就会使开始做。蒋万安表示会积极沟通。记者郭本长随台北报道。国民党桃园市长参选人张善政，互人检举讲，伫咧中央节活动发红包互老人涉嫌贿选。张善政讲，伊只是甲主办单位搭发祝愿甲奖品，物件拢毋是伊寄付的。桃园地检署是表示讲会依法调查。
台湾基进党30载起，甲律师责任去同地检署按零个张善政贿选，相片内面张善政伫几工前一场中央敬老活动，本内面有现金的红包给民众，喊着当选等等的口号。那我们还要再问一个问题，就是说国民党是不是不会选就不会选？只要有着现金，这样子难道就不构成一个贿选的一个要件吗？对贿选的指控，张善政否认，讲伊不是主办单位，也无提供奖金，包括伊真侪政治人物拢受邀参加活动，斗相共颁奖金加奖品。对恶质的选方，一定会混战到底，绝对袂退缩。我觉得蔡英文，你要来抓我，你干脆现在就来抓我。民进党这次自从我参选以后，你们用了多少卑鄙的手段，抹黑媒体的打压，我觉得非常非常不耻。民进党讲，张善政有必要向司法一个社会大众讲清楚，也希望检调赶紧调查。民众党同市长参选人赖香玲是讲，绿营也和蓝营指控，做是暗会动员一台8000块的游览车，希望哪力双方拢唔通违法。我们很惊讶看到，都已经到了2022年，张善政先生对民主法治的概念还是如此的薄弱，竟然在选举的活动上面，一边亲手的发红包，一边的来喊动算。那游走在法律边缘的部分，确实会引起大家的这个争论哈。那甚至真的到时候检方办下去，是不是有贿选呢？就一目了然。桃园地检署发声明讲，收到任何选举的检举案件甲证据，拢会依法处理。因若个案的情形是由承办的检察官依照具体个案依法的判断侦办。记者综合报道。农委会进前伫台东公园救一只小乌熊穆拉斯，已经野放2年4个月。台东林管处即马是翕到伊的行踪，毋但已经变粗蛹、问乌金，阁有另外一只乌熊做伴，咱做伙来看。岛边的鱼仔有明显的鱼漂，伊就是近1年来拢无消息的台东公园小熊穆拉斯。伫这段画面内底，伊徛起来换着手箍，徛在了后开始一直学，伫找物件食。另外一摆，伊伫画面的后壁，我手箍伊伫磨较只偏，一时徛无在，咁要出去，也赶紧换一个，看起来真古锥、真趣味。可能为了瘙痒，那也有研究指出说，其实这样的行为有可能就是为了把气味留下来，然后吸引其他异性的黑熊。108年7月，穆拉斯甲妈妈失散去，由台东林管处来照顾训练，期间也一度甲离巢的小熊同一个人来照顾。过1年了后，甲伊放生，后来伊挂着胃青的颔管箍13个月，尾也落落来。穆拉斯尾后就伫山林内底生活。台东林管处决定伫100活动的热点，架设红外线翕相机，无想到毋但翕到穆拉斯，也翕到伊甲另外一只熊斗阵伫佚佗情形，好参加野放这个训练计划受益，感觉真珍贵。如果不是配对，他们大概都会是遇到熊可能都会避开，比如说公熊遇到公熊，会有这么亲密的行为，可能他们之间其实已经有互动一段时间了。这个影像蛮珍贵的。另外，这只熊目睭敢是伊男朋友咧？兽医师讲，穆拉斯是亚性个体，敢若看画面无法度来断定另外一只是公的还是母的。其实从来捌想过，也有机会能够看到穆拉斯。兽医师讲，心情真激动，看到伊体态真结实，毛真光真水，自由生活，更加确定当时为伊制定的放生的训练计划，可以顺利对人间重回山林来生活。记者综合报道。坐证52年的台湾特有种一定是原始观音座莲，今年竟然是伫咧南投的溪地出现。当地村民甲专家阁有林务局合作，培育20几丛栽仔，成功率有够啥？手来摕到小盆栽，南投溪地大干村的村长真小心地照顾。这是已经绝迹52年的台湾特有珍贵的桂类植物，一定是原始观音座莲，因甲当地社大甲南投林管处合作，经由脱叶保成繁殖方式，成功培育20多丛的小树栽。发现是说用它的唾液来复育哈，以不伤害母猪的原则下，利用它的唾液来复育啊，目前成功率达到90%。林务局表示，一定是原始观音座莲，1970年对溪地乡莲花池采集发表了后就绝迹，属真珍贵的稀有的濒临危急的植物。这拢是因为一定是原始观音座莲的碳生力真毒所造成的。无想到今年3月，大干村组织来田野调查，意外发现庄仔内有32丛，有是伫专家指导下开始来培育，希望达到稳定的族群的数量。
很高兴在大雁村有5个地方发现有伊藤氏观音座莲32株。那为了保护伊藤氏原始观音座莲的栖地，那社区它也强化了巡守跟监测，成功培育出20棵的小苗，期待伊藤氏原始观音座莲能够达到稳定的族群数量。南投林管处强调，初期生意服药价保证为第一优先的工作，并且经由大干村民自发性的遵守，避免互偷摕去。未来这真珍贵的族群，有机会加做当地社区的特色，打造一个天然的生态教室。记者综合报道。咱台湾四季拢有芳果通吃，不过做人的芳果是无寒人遐尼甜。来看屏东有一个农民，经过长时间的研究加改良，推出王的这款品种的芳果，就算是热人收成，嘛是甜个把食，是真受到欢迎。又个大粒又个水的黄色芳果，是屏东种地的少年农民苏经纬所推出的品种王啊。伊发现天气会影响到芳果的口感甲甜度，因安尼伊就试种真侪热人的品种，发现这粒的表现上好。这个品种叫做旺仔。那以往我们在夏天的哈密瓜种起来都会有海绵，吃起来都有蓬松海绵感，那汁液上会比较不足。那因为这次就想夏天找这个品种来试试看。那表现上，它这个品种一样，它都可以维持在秋冬的那个绵密感，然后汁液也是很多。虽然也是含秋冬的品种袂比质，不过水分、甜度佮外表拢维持一个袂歹的水准。而且为着栽培出更较好的芳果，伊一条田敢若留一粒芳果咧发，伊的温室一季会使种出2500粒芳果，而且伊的果子园也是确定落尾发较好，才会开放予人客来注文。因为哈密瓜它的稳定度，那个最后的关键期很重要，所以我都在最后确定可以开放订购才给客户订购。那通常一开园就是直接卖光光。苏经纬家己种家己卖，伊即马也伫屏东农业大学加强农业知识、挖炼技术，刷落来伊阁要进修，希望伫包装甲行销方面也会使有进步。记者综合报道。南投的溪头甲三林溪是真出名的观光景点。最近南投陆国就针对防风国步道设计行程，有导览员的引导小解，而且佫会提供坐落来食茶的所在，游客会当轻松体验在地文化。一大片的森林，游客一阵搁一阵，有人烧酒来散步，也有人认真咧听导览员小解大自然中的事物。这是南投鹿谷乡的防风国步道，由导览协会规划行程，带游客做伙亲近大自然。除了溪头三林溪以外，我们鹿谷乡还有除了这个凤凰谷步道，还有另外5条的生态解说的步道。我们会希望能够带动永隆跟凤凰的一些的经济的产业结合。防风国步道全长大约2至3公里。有丰富的生态资源，沿路通看到崩仔树、竹林、茶园，协会阁结合地乡文化和生态教育，传泡好的茶要提供给游客。那食茶，那听导览员分享在地故事，实在真新鲜。那今天跟着鹿导览协会来到这边，我觉得非常好，可以看到竹林，可以看到茶园，最后还有好茶喝，我觉得整个身心灵都感觉特别的好。为着推广防风国步道的观光，协会除了设计适合游客行程，也有安排导览员的训练课程，希望透过专业的小解，让更较侪人明白防风国的特色。记者综合报道。台湾真欠工人，原因真复杂。不过，咱要来看一阵少年工班，因是一个招一个去做工。因讲因唔惊艰苦，嘛想要改变社会对粗工的刻板印象。毋茫互大家了解，讲靠双手落力赚钱是一项真实在、佮值得尊敬的工课。明仔载下暗8点、7点半，咱青春咱的梦，就要带乡亲来看这阵少年家安怎行出家己的路。日头是真炎，要到30-40度的高温。一天超过8点钟，伫日头骹咧做工课，对工地老师傅来讲，已经是真事上的代志。做工虽然是硬斗，毋过薪水还算袂歹。这份薪水对大家出社会少年人来讲，会当讲是一个袂歹的选择。毋过现代少年人煞毋是安尼想的。少年人要做这道，通常是环境的问题啊。即摆少年人嘛有较侪家己的思想，毋知影甲老的要安怎相处啦。所以迄时阵会较有冲突啦。台湾欠工严重，甲少年人歪做家庭应作业制度有真大关系，并毋是所有的少年家拢惊吃苦。
不过想要爱因带会调，工作环境甲文化都真重要。一阵少年工班团队看到问题，决定要团结起来，要做伙改变社会大众对做工人刻板的印象。因结合各种的专业组团体，要创造工地新的风气。咱台湾吼，咱对做工程的印象，迄拢是工人。其实真少像迄日本，无就像澳洲安尼，咱咧叫匠人，无就职人，开一个路线出来。为改变工地文化，建立周志的制度开始，求人部落提供予少年人一个好的工作环境，嘛则叫经营网络社群，办活动，请少年人加入。看到伊的 IG 就感觉讲哦。这来的用少年爱，少年人是需要一个成就感，他需要一个向心的感觉。在这里面，大家一起做好玩，你也可以被看见。想要打破旧例，改变未来，一个人的力量有限。不过，若一阵理念相同的友志团结起来，都有无限的可能，嘛，互台湾欠工的困境有改变的希望。记者综合报道。咱国境都要解封啊，就要会当迎接国外观光客。有7个国家风景区，16个原住民族的部落做伙办活动，了解台湾原住民的特色文化，望向更较侪人来部落游览。来自台湾7个国家风景区，16个原住民族的部落，为30开始一直到10月初2，做伙伫家己阿里山山口的祖族条路文创园区，举办台湾部落观光文化特色的推广活动。当管理处的话，各组都有各组的特色，还有他们的特产，还有一些特色餐。那希望这一次能够体认我们原住民的一些文化，也带给游客不同的一些体验。部落观光的嘉年华，那在竹鹿文化园区，我们希望这3天大家可以一起来一次看个够，也来看这边的周族的歌舞表演。台湾疫情等候，国境嘛准备要解封，这对于外口观光产业并经济一寡部落来讲是一个好消息。举办部落观光的推广，嘛希望提升部落的产业经济。觉得如果是以外地有干观光客啊，或是其他有一些比较年轻的我们的族人，其实这样子回来后可以更了解我们的文化，然后可以参与，然后其实每次都有别族的跟我们做交流。其实以后大家对于观光的趋势也都有一些新的不同的需求，大家希望能够更乐活、更深入在地的生活。那我们的部落观光正符合这样的一个趋势。观光局表示，这届活动是头摆伫部落来举办，嘛是头摆连续举办3天，希望会当互16个部落好好了解因的特色，嘛互来参加的民众会当看到无同原住民族的文化。记者林慧婷家己报道。为着推广各种本土语言，教育部举办全国大专院校学生的本国语文竞赛，而且这摆佮甲公司台语台、客家台佮有原民台合作。得奖的大专学生唔有奖金通好领，佮有机会当进入电视台实习。台语、客语、阿美族语南做伙的番薯歌，唱出对台湾这片土地的感情。教育部伫今年12月18举办大专校院学生的本国语文竞赛，希望台语、客语、原住民语等等本土语言，唔通伫少年族群当中失落去。能够互相沟通，能够了解语言，对他的文化各方面的传承也是非常重要的。比赛除了演说伫台语甲客家语的作文部分，佮有分手写甲电脑拍字，加强学生对语言的认识。另外，教育部今年嘛特别甲电视台合作，竞赛完拿到奖，除了有奖金通摕，佮有机会进入电视台。他们也有机会到原民台、客语台以及公视的台语台来进行实习以及攻读这些都是他们未来职涯试探的机会，也是未来他们可以发展的很好的一个机会。比赛伫10月31之前要完成报名，进入决赛的同学，每年3月12拼出关家，第1名奖金有15000块。教育部邀请大专学生踊跃来参加。记者综合报道。囡仔红仔册若变做立体，对囡仔来讲，读册就变甲更较趣味。美国的匹兹堡儿童博物馆，佮有艾瑞卡尔囡仔册美术馆，即阵伫咧新竹举办立体红仔册，咱做伙来看。透过装置，面头前的叶仔色水不断变化，佮利用投影的方式，互囡仔会使参绘本内底场景互动，
几来款艺术装置，来到现场体验的囡仔拢生甲真欢喜。让小朋友可以多接触不同的颜色，这样子，所以来这边体验的话，其实他们就是可以看到他们很快乐，学到那个就是毛毛虫就是进化的过程这样子，对，很有意义吗？对，很有意义啊。美国匹兹堡儿童博物馆、甲艾瑞卡红仔册美术馆，这站当咧新店展出这种下当互动体验的立体绘本。主办单位表示，现场展出的红仔图。对囡仔来讲，拢袂生分，尤其是看到家己认捌的动物，对册内底行出来，要安怎消解，囡仔就会使生出家己的创意。小孩可以透过游戏的方式，感受图画书的情境跟意义，而且它有非常多的无感体验游戏，所以小孩在这个活动之后呢，他会觉得阅读真的非常的有趣，而且之后会更主动的跟更多图画书当好朋友。透过多元游戏过程，开发出家己的创意，是这届展览上主要的目的。主办单位嘛希望囡仔在未来对阅读更加有兴趣。记者刘君和新店报道。台湾新文化运动纪念馆即阵推出新特点新剧顶台，特别用1920年代一个文化协会引进的国外新剧做主题，小解因是安怎用表演来宣传新文化理念甲过程。旧相片呈现文化协会人世界演出，因为自1920年开始，因着引进甲传统戏剧无同的国外新剧，宣传新文化新理念。他可以用白话文说，然后可以把故事讲得很清楚。那我们就接受这个新式戏剧的概念，我们来表演给大家看，然后大家就是可以一边看表演一边娱乐，然后也可以一边知道新的知识。新文化运动纪念馆推出新特点新剧顶台，嘛讲到伫迄当时的文化协会推展新剧，以新台剧，佮加参歌戏等等来对抗，认为会当破除民众的旧思想。用戏剧的方式宣传家己的想法。那目标就是为了要破除迷信的这件事，可是有的时候讲理想都很浪漫嘛，就是当他们试图透过演戏去宣讲他们的理念的时候，那个通俗性跟娱乐性就相对起来比较少。传统戏剧也是无互新剧来取代，不过这个新剧嘛演变成咱即马的舞台剧。新文化运动纪念馆表示，这个展览分做4个区，亲像大稻埕这区是以当时出名的戏曲发想的，佮有当时出名的剧本、剧团等等，互大家了解迄个年代文化改革的过程。规个展览会展到明年8月中。记者陈亚丽、小凯台北采访报道。明仔载天气是安怎？咱做伙来详细看。北部地区25度到34度，中部地区24度到34度，南部地区25度到34度，东部地区24度到31度。外岛地区26度到34度。感谢您收看今日的 AM 新闻，我是苏眉，晚安，再会。